当地时间12月15日晚，英国王室全员聚集，至少每家都有一个人出席，参加由威尔士王妃凯特主持的圣诞颂歌会。大家好，我就是陪你一起看王室故事的那个拉不住的风筝。为了方便下次容易找到，看视频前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我们接着往下看。据报道称，作为主持人的凯特先于其他家人抵达了威斯敏斯特大教堂，在安排妥当之后，他回到了家人们的身旁。今年的颂歌会有些非比寻常，是伊丽莎白二世去世后的首个圣诞活动，因此还安排了向女王致敬的环节。与此同时，也是王室成员们表达要团结一心、无视外界干扰的一种方式。就在颂歌会开始前的几个小时，哈里和梅根这部纪录片的最后三集播出了，一共六集。在其中，哈里公开指责了他的家人，他声称在桑德林厄姆与高级王室成员会面的时间是故意安排的，所以梅根就无法出席了。纪录片里的镜头明显是预先安排好的，可见两个人早就想好靠出卖家人牟利了。哈里对家人的冷酷背叛将使他成为和他的女演员妻子梅根一样的不被爱的失败者，名嘴皮尔斯·摩根如此发表评论说道。现年74岁的查尔斯三世也没有逃过小儿子的指责，他被描述为撒谎和不负责任。事实上，就连已故女王也没有被哈里放过，他在自己的孙子口中成为了坐视不管的人。不过查尔斯应该庆幸他还有威廉这样的大儿子。据知情人士透露称，威廉无意回应弟弟的攻击，也说永远都不会看这部纪录片。此外，他也希望自己身边的人不要想办法回击哈里，那只会加剧裂痕。话说回来，威廉能有现在的沉稳大气和妻子凯特是分不开的，那句妻贤夫祸少的老话在威廉凯特那里得到了印证。全员参加的圣诞颂歌会让人们看到了王室的团结，而乔治小王子和夏洛特公主的出现更是让人们惊喜万分。两个王室萌娃总是有着超高的人气，而落落大方又很乖巧的样子更是令人喜欢。苏菲王妃穿着白色的外套内搭高领针织裙抵达了现场，看上去颇有冬日气息，气场也很是不俗。而至于她的丈夫爱德华王子为何没有到来，外界并不知晓，最大的可能是身体抱恙了。站在苏菲后面的是比阿特丽斯公主和她的丈夫爱德华多，夫妇俩都是大眼睛，看上去很是喜庆。现年34岁的比阿特丽斯是安德鲁王子的大女儿，有消息称未来她不会被国王伯父安排什么工作，但她所拥有的公主头衔估计是不会被剥夺的。比阿特丽斯的妹妹尤金妮公主和丈夫杰克手牵手出现，也是喜气洋洋的。而从尤金妮的腰身看，她可能正在孕育着二胎。刚刚参加完真人秀节目的王室女婿麦克廷德尔也来到了威斯敏斯特，他的妻子扎拉是安妮公主的女儿，虽说安妮公主没有来，但扎拉也算是代表了。身为前橄榄球运动员的麦克也算是王室中的异类了，但他没有贵族头衔，同时也不刻意抹黑王室，因此并不被家庭成员讨厌，反而还是开心果一般的存在。许久没有公开现身的肯特的迈克尔王子和肯特的迈克尔王妃，原名玛丽，也抵达了现场。女儿举办的活动，父母自然要到场的。凯特的妈妈卡罗尔·米德尔顿和爸爸迈克尔·米德尔顿，以及妹妹琵琶和妹夫詹姆斯·马修斯也出现在了镜头中。而在最新的纪录片中，他们提到了离开英国王室前与王室成员商量的那一幕，重点谈到了威廉王子的反应。据报道，梅根和哈里王子声称王室成员拒绝支持他们半进半出的要求，不允许他们一边挣钱一边执行王室公务。苏塞克斯公爵称，他的哥哥现在的王位继承人在2020年1月吓到了他，当他试图达成一项离开英国的协议时，他当着父亲和祖母的面对他尖叫和喊叫。哈里王子还指责查尔斯当着他的面撒谎，而女王陛下在当时什么都没说。他说，我哥哥对我大喊大叫，我父亲说一些根本不是真的的话，这太可怕了。而我的祖母，你知道，静静地坐在那里接受这一切。苏塞克斯公爵称，我当时的提议和我们在公开场合提出的一样，但我一进去就有五个选择，第一个选择是做正式的王室成员，第五个选择是全身而退。我在会议上选择了第三个选项，一半参与一半退出。我们有自己的工作，但也要支持女王。
事情很快就变得非常清楚，没人同意这个方案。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哈利可能认为是威廉与查尔斯不同意他选择的半进半出的方案，而女王实际上是不反对的。不仅如此，最反对的人还是威廉王子。哈利王子随后声称，白金汉宫发表联合声明并没有征求他的同意，否认威廉王子恃强凌弱逼走他们的说法。不仅如此，哈利还说王室成员否认了他想离开并搬到洛杉矶的决定。事实上，这是他的决定，梅根从未要求离开。哈利称，梅根在加拿大听到这件事情后泪流满面，然后他说，未经他的允许，他的名字被添加到一份联合声明中，而威廉粉饰了他逼他们离开王室的这件事。这对夫妇随后表示，他们被王室成员阻止与女王单独讨论移民问题。哈利王子称他被迫写信给父亲，说如果他们夫妇作为工作的王室成员移居加拿大的计划无法实现，他和他的妻子愿意放弃他们的头衔。哈利随后暗示，威廉王子选择了王室的未来，而不是他的弟弟。哈利王子表示，2021年回去参加菲利普的葬礼很艰难。他补充道，尤其是花时间和我的哥哥和父亲聊天，他们对整个情况的理解都是错误的。我们都不想在祖父的葬礼上谈论这件事，但我们还是谈了。我不得不接受这样一个事实，我可能永远不会得到真正的道歉。今天，苏塞克斯夫妇的网飞纪录片达到了高潮，他们就向王室发起了更多攻击，声称威廉、凯特和查尔斯国王嫉妒他们的受欢迎程度，讨厌他们抢风头。另外，梅根哈里还提到，2018年10月，梅根怀孕的消息被披露，他们的第一次澳大利亚之行进行得非常顺利，以至于让王室成员受到了难以置信的威胁。为了离开英国王室，梅根哈里还真是折腾，与王室商量了那么久，结果遭到王室成员的拒绝。女王虽然没有反对，但她也绝对不会同意，不然她怎么什么都不说。哈里不愿做一名任劳任怨的王室成员，还为此责怪别人，甚至是他的父亲和哥哥，随意揣测女王的心情，太人性了不是吗？梅根哈里放出猛料，称威廉恃强凌弱逼走他们，没有成全他和梅根，看来他们是完全闹翻了。他们还说查尔斯不愿帮他们，你们是否相信他们呢？还是觉得他们太喜欢发牢骚呢？小编个人的观点是，哈里梅根的纪录片得不偿失，换来的可能是被大众唾弃。纪录片的第二部分其实就是抱怨，埋汰自导自演而已罢了。哈里要揭露威廉什么秘密？两个人想通过纪录片无底线抹黑王室，以此来贬低、摧毁王室、摧毁威廉凯特，未来的国王和王后，让威廉凯特声誉扫地，让不明真相的群众站到他们一边，同情他们，支持他们，洗白自己，妄想得到更高的地位，同时又能赚钱，又能摧毁王室，尤其是摧毁威廉凯。没想到效果恰恰相反，纪录片前部播放以后，民众更加认清了哈里梅根无耻的嘴脸、阴暗的内心、无知的大脑，更加认同和喜爱他是工作的威廉凯特。这次以后，恐怕哈里梅根名誉会一落千丈，很快会被世人抛弃了。就想问两位，又当又立，靠着王室赚钱，又出来嘲讽王室，英王室就应该立刻剥夺两人的封号，他们的孩子以后也不给封号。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你对王室有什么看法呢？欢迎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探讨。别忘记订阅，开启小铃铛，小编在此万分感谢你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